金门县金沙镇的山后镇海宫附近，在昨天晚间10点多的时候，惊传林地火警，消防人员迅速出动前往抢救。但是呢，受到海边强风的影响，火势迅速的蔓延，现场呢燃烧面积是超过了1万平方公尺，大约是3000多坪，大片的林地被烈焰狂烧。然后去配合的怪手做外围的抢救以及他布线，马上将火势给局限住。那民间有人黄义焕在现场也借由他的无人机随时协助消防局监控现场的火点以及可能的火势的一个分布状态。由于起火点是临近镇海宫，加上深夜视线不良，消防人员以多条水线防止火势延烧，紧急调度了2台怪手重机具来支援，并且呢是透过开辟防火巷及翻堆作业，成功阻止火势进一步扩散，并且呢是在14号的凌晨2点多获得了控制，直到3点40分左右是全面扑灭。详细起火原因是仍有待火调科调查，所幸没有人受伤。最近金门风势强劲。消防局也提醒，清明节扫墓祭祖时，请务必确保余烬熄灭，垃圾也要带走，以保障自身跟环境的安全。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